中国的女企业家很特别的，我们一直研究这个女企业家，研究了从06年当那个九龙之夜的那个张英当首富的那年，她是中国全球白手起家的最成功的女企业家，全球的 Top 10最成功的 Top 100个最成功的女企业家的白手起家的，可能70个来自中国的，但是他们的年龄现在基本上都是60后、50后，90后、80后几乎没有的。中国的女的80后的企业家，这个比例是远远低于张英这一代的。how to 理解是我的一个重要的工作。有可能现在的80后，我觉得是脑子确实比当时的创业者的要大，因为你现在这个市场的竞争对手都多，所以你要在这个时候去成功的，其实不像以前那么容易。你需要一个大一点的脑子的，就是这几个学校筛选出来你的成功还是不是成功的。然后小康社会来了，所以这些女企业家没有这个创业的动力，像可能20年前那帮人。这不是一个，可能不是一个中国企业家的问题，就是可能不是一个人物的问题的。但是这个点到底在哪儿？可能就是到最后就一句话。我认为我一直问这个问题，这是一个历史偶然，还是这是一个必然？今年我就说了一句话，就是5年内，中国应该会有个10几个万亿级的企业家。然后如果你就把它当一个胡人说的，那就没什么事情。但是如果你再想一想，基本上可能性还是蛮大的。黄峥的速度是不可思议，真的不可思议的。你想一想，一个成立才5年，创造了2000亿人民币，这个速度是，绝对是一个世界第一。王兴的财富就这1年就是涨了3、4倍的，这速度的快。当然，这件事情也不是一个中国特色的。你像那个伊隆马斯克，也就是往万亿级人民币的走了。亚马逊的 Jeff Bezos 也差不多到了，所以可能5年内的世界有可能都会有个20、30个万亿级企业家的，这是一个创造一个新的思考。你说这些人值不值得有那么多钱？我最近一直在思考这个问题的，你还有时间吧？走一走下面好啊，正好散散步，很舒服啊，应该。现在还行，还不错的。你应该还在看你的 bookstore。对，我平时做 bookstore， 然后我是写 writing books。对，你会觉得 sometimes very bored， 老要 making list。And from the list itself, normally it's pretty exciting. 原创一个 list 还是挺好玩的。然后，但是这个 list 要改变谁，我们要定义好。但是这种business 方面的，yes, sometimes it's quite boring. Every 5 years，我就有点自我怀疑的啊，要不要就关掉了，还是要不要就卖掉，还是要不要就不做了？还是基本上每5年的。然后我印象比较深刻的有一个家族朋友的，有一次我问过他，在我的15、16岁的时候，然后我说你有什么建议？你觉得我应该怎么做？我说到我这个年龄，当时他可能70岁不到一点。你回头看你的一辈子，如果你某一年你不做跟往年一样的，你会特别的自豪。When you are my age， you 回头你会记得那个年。When you are my age， 你回头你就想我多做了，多挣了1000万 ，whatever it is。就说 no interest。所以我没有做到完全到位的，but yeah, we try our best。误打误撞，哪儿啊？这个荣家的面粉厂，就他们荣家的产业。这是100年前的这个。你找到了，你厉害。他们其实是中国商业的 founding fathers。我靠他们做很多的演讲。我说他们是唯一一个
百年家族在中国是没有断掉了。How they do it? If you understand the story of the 荣家族，you understand the story of the early modern China。12。我都不知道。Very interesting。能进去吗？可能关门了。谢谢你们把我介绍这个地方。这个我应该来。做这个单子，你觉得最不舒服的经验是什么呢？也不多，但是偶然受到威胁。怎么威胁啊？打我家里门口敲敲门啊，说我们知道你住在这儿，不要把我们老板放到PR。我还是当年写上去的，因为他是公开信息的，你没办法说 no。那老板现在还正常吗？被抓，不是因为我。But I think the one thing I'm proud of, as I said to you before, is that I think because of us, there is more transparency in the market. And the transparency has to be a good thing for the development of the economy. 有 more transparency, more 创意精神的。我做这个 list 的目的有几个，一个是我想给自己看，谁是第一，这些人的故事代表新中国的，这是一个。但是还有一个，因为那个时候正好是有个印尼的前总统叫苏哈托，然后那个时候被报道了很多，他好像是钱挣了多少个 billion，我都觉得哎，怎么一个国家都不知道呢？所以我就认为这是可以通过这种媒体的力量。那so that was yeah. So this is 苏州河 transparency。是在中国水是 money 啊，水是财。这个水比以前清很多了。可以。要这个？这个可以吧？可以啊，2杯吧。卢森堡有自己的啤酒。有，这里有卢森堡的啤酒有没有？卢森堡没有。好，能不能给你推荐一个卢森堡的啤酒嘛？好的。谢谢啊。 Thank you very much。来，我们去门口。那 very nice。哎，very nice。再回去会觉得困难。你说到回去英国的，对。对。其实我怎么说，我没有把它当回去。我有点奇怪的一种思路，因为我在卢森堡长大了，然后在英国上学的。所以在英国我正式住过的也就4、5年，所以我没有这种感觉回英国的。虽然当然我是英国人，我心里我认为我是英国人，但是我创业跟我太太，第一次认识我说我不是这种愿意3年在这儿，3年在这儿，3年在这儿，我去哪儿我就愿意做深一点，但是我也没想到我会在这20多年，跟我太太，我没想到她呢耐心20多年，因为她的中文不是特别好。谢谢。Oh, lovely. Actually, 哇，我正好就是要做这个。太喜欢了。Thank you. I need a little bit of food. 有一个点，我觉得我们今天可以稍微展开的说，百富榜上的就不说其他的，就是可能接下来的10来年、15年内的，会有个最起码10万亿到15万亿，这个财富的所有权转到儿子女儿。这是一个非常值得思考的一个点。我问你一个问题，你认为他应该不应该传到第2代吗？他2代值不值得继承这笔钱？不知道。其实这也像一个 epic。之前 creating 这个 wealth 是个 epic， 现在也像一个，就怎么把它从这个地方到下面，这是一个 epic 的，而且很可能也把他们 crush 掉了，这么大的一个力量。Yeah, 现在的企业他们就是互相沟通，互相商学院了，互相是朋友，可以学很多的案例，看你犯错了，儿子看你女儿结婚 ，whatever it is， 会想各种样的办法去解决这些问题的。而且我觉得那个传承的事情，其实我有一点好玩的一件事情。我太太第一天来上海的，我带她到一个我特别喜欢的一个楼，我说我特别想办法把这栋楼买下来了，因为它有历史，位置多么好。我知道这个楼肯定会，但是我一无所有，没办法。
但是如果我有爸爸给我担保，那我能把它买得起。这笔钱是银行给的，你可以说我是白手起家的，我爸爸才给我签个名担保的，但是我没有这个办法。特朗普老是说我是白手起家的，哪儿白手起家？不可能的。He is a 很传统的富二代。你很多人就认为我们做富豪榜，我们看富豪，其实我们不怎么看，我看故事，我就看他的故事是怎么来的，为什么是他不是其他人，这是我要挖出来的。但是我们不想鼓励富豪变得更富，这不是我的工作，我的鼓励是更多人就变成企业家。这个概念确实是不一样的。那今年的榜单应该说是比较有特色的，因为疫情以前，全球的经济就碰到了麻烦，应该说是居多的。但是最起码我们在榜单上今年好像影响不是特别大。我们看那个疫情，我可以分3个阶段的。疫情后2个月，全球的财富不管包括中国，包括所有的都下降了很厉害。第2个2个月，这基本上 V 字形恢复了。我们全球的最成功的企业家 V 字形恢复了。然后第3个2个月，基本上从6月份到今天3个月崛起。这个是非常的奇怪的一件事情。所以说，疫情之下，应该经济做得不好。这1年是我99年以来，我很难想象的，是从来没有见到一个财富增长上进的。你觉得，比如这个财富在这么短时间里，这么大量的积累，你觉得对社会的这种冲击会是什么呢？impact？我最近一直在思考这个问题的，就我不知道是好还是坏，但是我觉得绝对是我们全球人都要面对一个问题。你怎么看这个？你这个解决方案在哪儿？好像没有什么方案吧？历史上的方案都是会发生social chaos，然后去把它们再切分。那你的意思是这个意思吗？但我觉得他们会造成很多的 angry， 就是带来的一种过分的不公嘛，过分的不公平、不平等带来的这种，它会必然会产生很多 angry 嘛。对，但是有可能我面对没有用，就是因为这个东西。当然还有一个矛盾，因为你这个财富，我们英文叫 an embarrassment of riches，多了一个零就是一个游戏的，没什么意思的。所以，为了鼓励更多人，就是不看我们榜单上的数字的，我做了一个财富自由门槛的，我是问了一大堆的企业家的，就是你认为多少钱是自由了？然后我有4个标准，一个是入门级的，一个是1线城市的，再好一点在国际的。那国际的我们大概算的是5000万美金的，3亿人民币的，这再多你就没有用。但这个国际标准是，你是一个全球级的企业家，你想在曼哈顿有一套房子的，包括香港有一个别墅啊，这种东西完全财富自由就3个亿。我们百富榜门槛是20，是远远超过了。但是我们也做了一些调查的，我们就发现这个幸福指数最快乐的，可能就是在3000万人民币的。这个是看1线城市、2线城市，每一个都有点不一样的。但是基本上你能买得起一套房子的，能为你自己生活的教育、医疗能满足的，就已经了不得了。就再多的话，你应该怎么用比较好？除非他们他们要寻找一种很好的方式去 distribute 这个财富。对，这是绝对是一个难题的。肯定会个别人，比如说我们10几个人就是万亿级的企业家的5年内的，但是可能其中会有个2、3个人会做万亿级的捐赠，当然都会鼓励他们，但是大头不会。我觉得不会的。你像我们今天的上千亿的企业家有多少是做了几百亿的慈善捐款的？2、3个、3、4个，就不多的吧。问题在这儿。
就我一直强调，就是我们要鼓励第一代企业家从富豪变成新贵。新贵我认为是和富豪最大的区别是文化和责任。要把它变成个 money， 变成一个社会进步的 social progress， 或者是一个对 arts literature 这种转变嘛。One more. You want one more? I'm happy to have one more if you want. 再要一杯吧，我们分一下，太少喝一点。没，对我太太让我少喝。我们要印上富变贵。这是我说那个3D 的概念，是一个 roof， 一个上面呢，一口一田，叫物质品的，然后贵是中和背，然后那个中是我理解的，你要坐在房间的中间，我的理解啊，不一定是对的，你已经不是收藏你吃的，不是这种物质品的多，你收藏的是一些文化和责任。尊敬是来自于你能坐在房间的中间，那你就受尊敬的。很多人就认为我们做富豪榜，我们看富豪，其实我们不怎么看，我看故事。我有一个发现，我觉得非常好玩的。如果你看10几年前，中国大教育行业的首富，教英文的，就是俞敏洪。因为很多人就是想在跨国公司去工作了，要做世界的，觉得没有英文的可能就不好发展了，所以大家都要学英文。然后就不久之后，大概5年前，中国的教育首富已经不是俞敏洪，是被那个税尔斯超越了。然后他做什么？他就是帮你小孩进好一点的学校。就这么简单。然后呢，直到大概2年前，张邦鑫也被超越了。被谁超越了？帮你找工作，找什么工作了？是什么呢？公务员培训，那个人就是李永信，好像也是被他别的。然后通过这些故事，你可以了解一个趋势的。所以，但是现在都要找工作了，能找公务员那就是最好的。It's an amazing story。确实就这样子。那就回到2000年前了，还是1000年前唐朝。对，宋朝的时候，那个时候你要考 exam， 你要那个考得上，那你的生命就变了。对，就是可以看到一个这个教育的需求在哪里啊？然后从教育的需求，确实可以对中国的经济可以有一点新的理解。所以你这个也看到这种菜 gas 的变化。yes， 绝对是的。因为我们讲的是人能上去的，肯定是菜 gas 相关的。对，我也没想到我会在这20多年，心里话。我从来没有把中国当一辈子怎么说？我当时从来没有把中国当做一个业务的，就是一个兴趣的。那为什么呢？是因为我印象比较深刻的一个17岁的时候，就是我的一个表哥，他是刚刚读大学的，然后我说你的那个学校怎么样？他说好无聊了。我说那你在学什么？经济学的。那你说为什么你要学这个？我也不知道，因为好像找工作比较好的，所以我当时我就决定，我大学的时候我就不找一个有用的，我就找一个可能兴趣可以放一辈子的，有点像弹钢琴的，还是弹音乐的那种一辈子的兴趣，我就觉得那个概念就是好。我不想就是回头说，哎呀，我大学太无聊了。我当时有一些对汉字的兴趣的，因为我比较喜欢诗歌，所以英文的诗歌是2D，我说，因为你有个这个字是可以看得到的，那个声音有点，但是中国还有那个汉字的故事的，冬就是一棵树，一个太阳，类似这种东西，就是这些 picture，就是吸引了我，但是没有特别的，当时可能我讲的更多的是日本，学校毕业了，大家都想的更多的是日本，而不是中国的。对，当时日本是一个 global economy 的 superstar 吧。Yes。然后到了日本之后，我就有一个很深刻的印象。其实日本很多的含义，也就是来自于中国的。但是我所接触的朋友们呢，都是学者类的，还是有一些是小企业家类的。然后他们对中国文化是有学的，但是对中国的新中国的理解是0。然后我就觉得一个国家这样子的，其实好像有太封闭了。
好像有点机会的去，我算运气比较好，因为我是老大，在我们家，所以而且我是一个私立学校的，所以我父母还是付了一个私立学校的费用，但是他们就不好付得起。然后到了我妹妹2个都没有上那个私立学校，所以我还算运气好。你觉得 Eton 对你的影响很大吗？可能他的一个印象就是你什么都能做，就怕什么呢？Why not try anything？你探索吧，尝试吧，不一定能成功，但是你不能说 no。差不多是这种形式的，所以我当时89年，90年之后，有点怕。我记得刚下飞机的，我们都有点看外面的是怎么样的，到了一个新的一个国家了，毕竟是一个大国，毕竟是一个文化大国的，人口大国等等。对人大对北京最初什么印象？就骑自行车叫飞天还是飞鸽的那种自行车的，就比较远，然后就是那个秋天就那个沙，然后也来了上海了，12月31号90年，住的南京路的一个地方，就是比较有天，但是整体的感觉的是这样子的，就感觉这种经济条件就是差距太大了。虽然我们根本不算有钱人，但是相对来说算亿万富豪。相对来说，确实那个时候就90年，也还没有南巡呢，还没有人真正去发展。可能温州有波人，浙江吧。福建有一些人就是也愿意挣钱，但是确实很少的，就基本上没什么人在做的。你什么时候开始感觉到，中国经济开始明显的起飞了？是南训的第2年，然后我就是在无锡去做那个墙纸的那个工作了。英国人在无锡的那个工厂，我带了一个很重的传真机，因为他要把所有的那个 design，那个设计图啊，就是要发给无锡的。安装一个传真，我花了大概3个星期，确实我失败了，我没有安装成功了，因为你要有一个电话号码要排队的，然后我不知道怎么查对的，所以到3个星期后，确实我就很没面子，但是发现很多人装电话类似这种东西的，我认为还是比较的怎么说前进的，然后我97年到了上海的一个安大新，那帮人就是超级优秀的。今天的阿里的董事长张勇，也就是我们那帮安大新的人其中之一，然后还有其他的现在就做的比较好的，然后就慢慢就通过安大新的一些朋友们就开始认识的中国这种变化。我的一个好朋友在都伦大学的，他学了1900年中国的一些诗歌都死了那些人。然后我就说你为什么要学这种东西？他说我也很有兴趣，我想知道那个人有没有受这个人的影响了，他是不是那个时候有没有在一起啊？这种东西，你学这种东西的，我在做什么？我在做一些可以见得到一个历史时刻的一件事情的，I'm touching history 的这么一种感觉的，所以我就在想 how to 记录啊，你当时就有这个，因为我当时有一个中文老师的，是一个政法大学的。一个女孩子的，然后她会每个星期给我准备一个课，然后我会提前1个星期跟她说，请你帮我今天讲一些中国娱乐，好，然后她会做一些语课，然后就是我们会一起聊天，关于中国娱乐的，还是中国美食的，然后有一次我就说好，中国企业家，她第2个星期回来1个人都没找到。我说那你怎么可能？你中国的 Richard Branson，去学，你应该知道的吧？中国的 Bear， 我都不知道。然后我就把这个概念再跟我的安大新的朋友们就确认了。那帮人也是今天可以看了还是蛮优秀的，他们都不能说不出来了。那我就感觉我有个事情可以做的。一个榜单是一个记录的方法。对，但是这个完全就改变了。变了是吧？但是那个友谊团队应该是在这里吧？啊，友谊。那是友谊宾馆，那个是友谊，那个就是嘛。对，那就是。对，我当过那个友谊宾馆的第一个广告。他们有一次请我们留学生到他那里吃饭，然后我们可以免费吃饭，
然后到最后他们就拍了很多照片，一天。我应该给你找出来。当时那个广告，而且用了大概是20年。我不知道现在还有没有，我不清楚的。就是我和我的一个同学的，我们俩在吃饭，像给人感觉就 very 高大上。我大概前年还是去年回来了，然后我带我太太和孩子们到人大，但是几乎认不出来了。我特别喜欢站在因为我们的那个留学生楼当时是海淀区最高的一个楼，可以看得很远的，现在应该是这边的最矮的楼之一吧。当时我特别喜欢站在那个楼顶，拿2个凳子上去的，跟我们同学的去聊天。你们在一起聊什么呢？会，talking about future or 当时是那个第一次伊拉克战争的时候，然后都比较有好奇的。This big country, what is it doing? 然后，所以我是下午不参加课，我就下午做了一个 part-time job。是做什么？玄武公园。宣武公园做什么？有一个地方，有一个办公室做，就是在中国第一个 PR 公司的。那个时候的公关的概念，就是一个很负面的意思的。对，基本上是那些卡拉 OK 里面的小姐做公关的，那个时候的就没有一个公关概念的。对 PR。对。然后就没有收到1分钱。但是比较开心，因为确实可以有更多的交流。但那时候会有感觉，作为一个 foreign student， 会有那种 privilege 那种感觉强。我们感觉非常有钱的。虽然不是有钱人，但是我记得我北大的一个朋友的，他就可能1年也就这么几十块钱可以花了。我每一次是我请他鱼香肉丝、宫保鸡丁，对，差距还是挺大的。现在中国留学生，他们很多有钱人立刻就买了房子去读书。但现在我应该是完全倒过来了。对，totally change。你看，我记得很多，孙光新，我记得他当时，我去了新疆，他给我印象特别深刻的，因为他是一个军人出身，然后军人出来以后，因为那边汉族比较少，但是爱吃鱼，但是乌鲁木齐离海比较远的，对，没有，所以开了一个鱼餐厅，然后开的比较成功，然后后来俄罗斯，苏联，就出问题了，91年，然后在那边就是买了一些石油的装备，然后又完全改了，然后就变成房地产，然后就很好玩。就 surfer， 他不断的有浪抓机会，很快，确实厉害的不得了。你记得那个时候中国社会的气氛是什么呢？对钱是什么态度呢？是一个钱怎么态度的？最起码就是没有今天这种财富透明度。比如说我，这个人我记得，许荣茂。我当时我在上海看到有一个广告，世贸滨江就是在上海很有名的一个楼盘。它的广告叫68888888，然后我印象很深刻的，我就说，谁能买得起这个电话号码，应该是可以上榜。所以，然后我找到了，我就是打电话过去的。然后呢，打电话过去以后，发现找不到他们这里的，但是知道是一个福建的老板，给他们福建的总部打电话。终于发榜的前2天就找到了他们了，他好像排到前10名了。印象也蛮深刻的。陈丽华就女首富了。对。全球白手起家女首富，这个是后来才知道的，这是很好玩的，很多好玩的东西，很多好玩的东西。